溜了，赶紧跑！哎呦，吓我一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黑。平时玩游戏，你用的最多的是音响还是耳机？可以在弹幕中讨论一波。和电影一样，用心设计的游戏音效可以给我们带来非常不错的临场感和氛围感。空间音效的出现，还能让我们听清敌人的位置，进行最有效的击杀。那游戏中到底有哪些类型的音效？这些音效能否给我们的视频剪辑工作带去一些启发？那我们今天就带着这台 EPOS H6 Pro 耳机来和大家聊聊游戏中的那些音效设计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。画面中的人或物通过某个动作发出的声音就叫动作音效，例如《绝地求生》中的打开降落伞的声音、落地的声音、开门的声音、捡枪的声音、走路的声音，都是动作音效。想要吃鸡呢，就必须通过对每个动作音效的分析来确定敌人的方位和距离，判断他的武器和动势。这时候，我们的 EPOS H6 Pro 游戏耳机就可以派上用处了。它偏游戏向的调教，可以更真实的还原并放大这些细小的动作音效，让我们更早定位到敌人的动向。当然，最后能不能吃鸡，还是要看你的枪够不够硬。游戏开发者有时为了追求更强的听觉刺激，还会将真实的动作音效做一些处理。在视频剪辑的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用更具有刺激性的动作音效来代替物体实际发出的声音，让整个视频更具有冲击力。环境音效的加入可以更清晰地勾勒出当前地点的特性，不管是夜晚街头的蝉鸣，还是清晨山林中的鸟叫声，都能在听觉上给你更沉浸的游戏体验。EPOS H6 Pro 的封闭式声学设计，能很好的隔绝外界的噪音，呈现声音的细节，而且长时间佩戴也不会有压眼镜的感觉，包裹性和舒适性都还是不错的。和游戏一样，在剪辑中呢，我们也不要一味的使用一些热门的 BGM 来做背景音乐，这样呢只会拉低视频的调性。寻找一些符合当前情景的环境音效，才会给观众带来更沉浸的听觉和视觉的享受。烘托画面情感的音效可以称为氛围音效。与动作音效和环境音效不同，氛围音效不是物体真实发出的声音。例如前几年爆火的 Limbo 就加入了很多氛围音效来表现游戏的悬疑感。使命召唤里也用到了氛围音效来调动玩家的情绪。如果你想获得更好的游戏体验，还可以连接 GSX 300声卡，用它的 EQ 调节软件来发挥 H6 Pro 的最大性能。不管是游戏时的语音交流，还是录制游戏解说视频，麦克风的音质和降噪性能都是我们比较关注的点。我们来听一下不同耳麦的声音对比。这是 EPOS H6 Pro 耳机的收音效果，这是其他品牌耳机的收音效果。不难听出 EPOS H6 Pro 的收音更加集中，声音呢也会更加浑厚。这个细长的台臂可以更好的降低电流声和杂音，而且抬起即静音，不用的时候还可以直接拔出，换上自带的盖子，非常的方便。总的来说呢， EPOS H6 Pro 给我带来了更沉浸的游戏和剪辑体验，连续佩戴好几个小时也不会有任何的不适感。虽然没有无线耳机这么方便，但在同一价位的耳机里，音质和延迟率的表现会更加好。附赠的 3.5 毫米耳机线可以直接使用在 PS、Switch 等各种游戏设备上，做到了更好的兼容性。它有一个 H3 的版本，价格更低，也更加的小巧，预算较少的小伙伴可以考虑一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可以活学活用，把这些游戏中的音效技巧用到自己的剪辑中去。学习事情快乐，投币让我开心。这里是特殊研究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